三斤药材一两膏，调补结合百病消。中医大夫给患者开膏方，都是一人一方。啊，对，哎，都要量体裁衣。服用膏方是否需要开路方？这开路方是什么意思？还是看一下我给你开胃菜，你是不是适应？吃膏方如何能吃出高效？那膏方的服用时间在一天当中都是有说到的。这个时期啊，是服用膏方的最佳时间。穷吃完富喝汤，老铁今天喝膏方，这看着就赏心悦目啊！这个熬的火候到了，味儿不错呀。对呀，这肯定比你喝汤药口感要好。冬季进补，膏方为上。健康朋友圈，精彩内容马上开始。大胖门诊今天开始，赶走小症状，根除大隐患，欢迎光临。哎呀，听说有个大胖门诊，今天我来看一看。你什么情况啊？哎，躺在床上不想动，坐在沙发上起不来，胃口也差。是啊，来吧，号个脉，瞧瞧啊。哎呀，你这个病啊，寒热夹杂呀，中气严重不足啊，似病非病，需要救偏呐。救偏？救偏？偏是谁呀？这也太深奥了，大胖能不能给解释解释？这个说起救偏却病，哎呀，大胖可没这么权威。咱们今天呢，找一位真专家名中医，带着大家一起了解一下。欢迎收看健康朋友圈特别节目2022北方膏方节，我是你们的老铁铁峰。那么有观众啊就问我们说，这个救偏是什么意思啊？其实啊，在中医文化里，这个偏它是指偏湿。哎，那具体怎么讲？具体怎么讲？那得找专家了。让我们呢用掌声欢迎今天做客健康朋友圈的专家，辽宁省名中医，国务院特殊津贴的享受者，国家二级教授，辽宁省中医药研究院原党委书记李国信教授。李老师您好，欢迎您。主持人好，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辽宁省中药研究院李国信。李国信，辽宁省名中医，国务院特殊津贴专家，辽宁省中医药研究院、辽宁中药大学附属第二医院原党委书记，中华中医药学会外科分会、中华中医药学会老年病分会副主任委员，中国民间中医医药研究开发协会特种针法专业委员会主任委员，世界中医药学会联合会中药上市后再评价专业委员会副会长。慢病调养，选好膏方。11月7号，北方频道携手国大中街天一堂药房举行2022北方膏方节，到时候铁峰我呢也会亲临现场和您互动。现场啊，省内名老中医会免费义诊，您还可以体验膏方，了解秋冬进补的各种妙招。凡是报名成功到达现场的人都可以领取家庭必备常用药箱，是人手一份。报名电话是024-3183-0887。那么我们首先欢迎李国信教授啊，您是中医药大咖呀，您得给大家讲讲这个救偏是个什么理论。偏呢，就是指偏食不平衡的意思，偏离了正常的轨道。那么中医认为呢，阴阳平衡是人体健康的前提条件。人呢之所以会生病，就是由于啊内在或者外在的各种致病因素导致了人体的阴阳平衡失调，产生了疾病。那么当阴阳之间平衡达到一定程度，导致一方明显的偏胜另一方的时候，或者一方比另一方偏弱的时候，就会人体自身就会有纠正这种功能。您说的这个纠偏这个功能我现在理解了，是不跟西医说那个免疫系统有关？差不多吧，差不多，就是人体不管怎么样，它一定会把你尽可能的调到一个最好的状态。就好比我这眼睛
啊，我是近视眼，我把眼镜摘了，我的眼球尽可能的让我看的是最清楚状态，戴眼镜就是在这儿纠偏呢，是不是这意思啊？ 对， 对，当眼体这个功能丧失了功能以后，它就失去了纠偏的功能下，就需要药物去调补。我听说有这么一句话，说宁得一料膏方，不要金玉满堂。没错，这个膏方啊，现在真是越来越火了。对，老百姓对膏方接受越来越强了，哎，认知度越来越高了。那您说，这个它一定有它的优势啊？你比如说，同样是吃膏方，它比吃一般的汤剂，它肯定它得有效，不但得有效，它还得更持久啊。是这样，它得来得快啊。对，为什么呢？因为啊是这样，大家都清楚，我们如果去调理身体的时候，一般吃汤药的时候，因为汤药的口感不是很好，所以一般都吃一个月左右，尤其有些苦寒药吃多以后会损伤脾胃，伤身体。哎，那么我们都知道膏方呢，它多数都是用滋补药来形成的膏方哦，而且吃起来很方便，所以膏方吃起来的时候它的时间会很长，所以吃药越长时间它的效率就越持久。那补药不是随便吃的，是不是李老师？它是有适应症的，对吧？它有适应症，而且呢，据我所知，这个膏方就是进补的药物，还得挑时候挑季节，对，是不是？不有那么句话，什么秋冬进补，来年打虎。打虎，它为什么就得秋冬季才去补？秋冬季节用膏方更好，那为什么呢？这个中医认为啊，这个春生、夏长、秋收、冬藏，冬季啊是阳气收藏、万物养精蓄锐的这个季节，那么人呢也要适应自然，也要收纳精气。所以这时候我们吃膏方，用一些滋腻补益药，是对自己的精气和阳气来补充、收藏最好的时候。李老师，我听说这个膏啊，说都挺多呀，它膏和膏还不一样。确实，你比如说，我就听说有清膏，对，是不是？对，这有什么样的区分没有？什么清膏啊，什么蜜膏啊，什么荤膏啊，素膏啊？实质啊，这个膏方啊，这膏啊分好多种，只是根据工艺的不同，你比如说清膏和这个蜜膏，是吧？它俩呢只是工艺不同罢了，蜜膏呢也叫做滋膏，清膏呢主要是从中药煎煮中，啊，经过能硕直接收膏。哦，那么这样的做的膏呢，它适合体质较好的人群，今天就是一些平和质的人。而蜜膏呢，是在收膏时加了一些蜂蜜或者其他糖类，更适合年老体弱或者有慢性疾病的患者。那李老师，您说，它有荤膏，它是不是就得有素膏啊？哎，主持人，这可错了，不是有荤膏就必须有素膏啊。那么除了荤膏之外，所有用中药材做成的膏，我们可以叫分清膏和蜜膏两种，没有素膏。这个中药界呀，它有这么句话，说宁看十人病，不开一膏方。就说这膏方不太好开，说开一般的处方易，而膏方之制定难，有这说法。对，这人上了年纪，那比如说像我们这50岁往上的人，对，你说单独给我量体裁衣做一款膏方，是不是挺难的？中医大夫给患者开膏方，都是一人一方，啊，对，哎，都要量体裁衣。为什么要这么做呢？因为我们中医讲啊，中医看病人是分体质的，是通过辨证论治的，有平和质啊、气虚体质啊、血虚体质啊等9种体质，你体质不同，开的方就不同，第二个呢，就是说患者的基础疾病不同，有些慢性病病情不一样，疾病不一样，所以开的方子也不一样。我听说中医在给人看病的时候吧，他要投石问路，对，是不是叫开路方？开路方，嗯，哎，这开路方跟开路条可不一样啊，这是两码事儿。这开路方是什么意思？这个开路方啊，就是医生啊，在给患者开膏方的时候，他先给开一些中药进行口服。这个所谓的开路方啊，就等于上正餐之前给你来两个开胃小菜，先给你清理清理，
调整调整，先调动一部分，让你活动起来，就像运动之前的热身一样，是不是、啊？跟这个相似哈、啊。这是七一，是吧？七一就是是个小菜，七一给你开胃菜。七二还是看一下我给你开胃菜，你是不是适应？服用膏方之前，开具膏方之前，让医生更多的了解你，这叫有的放矢。哎，李老师不有那句话吗？说虚不受补啊。这个膏方它主要是补虚的，但是有的人他虚到一定程度的时候，您上来就给补，它不是谁都适合的吧？哎，对，主任你说的非常对。嗯，膏方确实用了一些滋腻补地药，并不是所有的人都需要去补。你比如说大病或术后身体比较虚弱，这时候你要用补益的药方，它可能对它的消化功能承受不了。膏方这疗法在冬季调理是很重要的一种手段，而量身定制的膏方又适应很多人。既然膏方是咱们中医药文化的瑰宝，为了提高全民对疾病的防病治病的意识，弘扬膏方文化，辽宁北方频道健康朋友圈重磅推出慢病调养选好膏方2022北方膏方节。那么从今天起，我们定向邀约六位名中医做客我们节目现场，他们是省名中医，是中医学术传承人，多名膏方领域的权威大咖，齐聚2022北方膏方节，向大家分享如何吃出高效，让调养更高级。同时线下活动火热开启，知名中医公益问诊、膏方体验福袋免费派送，还有更多精品活动等待解锁。2022北方膏方节等待您的加入。听了李教授的讲解，我们知道膏方养生开路是第一步，膏方可是治胃病的好方法。那怎样吃膏方能事半功倍呢？不要走开，更多精彩内容稍后继续。中医传承，匠心悠远，高真堂传承国粹，弘扬中医药文化，创新理念技术，全生命周期诊疗养一体医疗连锁，对常见病、慢病、疑难病，未病先防，预病防病，以病防错，预后防复，一人一方，辨证施治，造福百姓，助力健康中国梦。大医精诚，良医好药方显效，熬制浩繁医人心。高真堂道地药材秘法炮制，好医好药好膏方，提高诊疗效果，为健康保驾护航。欢迎回来，您现在收看的是慢病调养选好膏方2022北方膏方节特别节目。今天呢，我们为大家请到了辽宁省名中医、国务院特殊津贴的享受者、国家二级教授、辽宁省中医药研究院原党委书记李国信教授。那么膏方是治胃病的好方法，李老师有个问题向您请教，您说这膏方怎么吃，什么时候吃才能做到事半功倍啊？首先呢，膏方的使用的最佳时机是冬季，哎，这个时候呢，膏方容易被机体吸收，而且呢，机体代谢率也比较低，消耗比较少。那么呢，服用膏方最佳时间是什么时候呢？那么我们认为呢，它分四个时间段。哦，首先第一个，空腹服用。哦，空腹服用的时候呢，药物呢可以直接被吸收进入肠道，而且呢，胃被代谢，药物浓度比较高，可以迅速地发挥这个药效。嗯，但是呢，如果空腹服用时，有时有的人可能觉得胃肠道不太舒服，嗯，这个时候就要选择了半饥半饱时候进行口服，垫点儿是。哎，这是空腹的情况。空腹这个。第二呢，饭前服用。啊，那么饭前服用呢，它适合于疾病发生在下焦的部位。下焦。哎，这时候呢，需要药力迅速抵达发病的部位。那么呢，饭前服用是最好的，啊，一般呢都是在饭前30到60分钟服用。哎，
那林老师，我觉得有概念得给大家解释一下。嗯，就这个上焦下焦这个事儿。上焦是指心肺，中焦指脾胃，下焦指肾与膀胱。哎，我发现个问题，就是上焦啊有肋骨保护，对；下焦有盆骨保护，对；中焦啥也没有，空的，空的，这没有骨头，对不对？对，这就是上中下三焦。三焦，好嘞。那么这是餐前的服用原则，那餐后呢？啊，饭后服用呢，一般疾病发生在上焦部位。啊，在上焦。哎，对，这个时候呢，需要药力停留在上焦的时间要长一点。哦。哎，这就需要饭后去服务，在饭后呢，15到30分钟服用。啊，15到30分钟，这叫饭后服用。还有一种情况，嗯，还有一种情况在睡前服用。哦。哎，睡前服用适用于什么呢？它适用于心脾不和、心神不宁、心悸失眠等这些症状。哦，睡不着觉的那些。哎，对，那他们需要在睡前服用这个膏方。行了，刚才李老师跟我们大家这分享的，这都是毕生之经验。哎，那膏方的服用时间在一天当中都是有说到的。其实膏方为什么能够成为我们祖国中医药的文化，不仅仅是服用的要求很多，嗯，膏方的制作工艺也很复杂。对，那膏方可不是我们自己在家里拿口大锅一煮，就变成膏了。对，它有特定的程序，它有严格的操作过程。因为再说啊，你拿家去自己熬，那不叫膏方，那叫汤药浓缩。你达不到高稠黏这个程度，哦，它一定要有特殊的工艺，嗯，哎，还有一些的辅料加进去，才能形成膏方。明白了。哎，李老师啊，嗯，我听说有这么句话，说穷吃玩复合汤。对，帝王将相他才喝膏方。哎，这古代都是帝王将相和吃的膏方。哎，对，那你说他为什么这么贵？膏方贵啊，有这么几个原因。一个是呢，膏方呢，它主要用的药材呢，都是一些滋补药材。嗯，所以它的药材呢，都是贵气药材。细贵药材、啊。哎，细贵药材，所以它物价就贵。第二呢，这个膏方啊，它需要的这个工艺，要比我们进行汤药熬煮的要复杂。嗯、哎，复杂。第三呢，膏方吃的是吧，时间要长，所以它的价格就贵。哎呀，林老师啊，人都说帝王将相喝膏方，对，这今天我借您光，我也有福，我尝尝这膏方行不？这膏方，那今天做节目你是偏得了。哎，对对对对，那您说这膏方，哎呀，这形态，这看着就赏心悦目啊。对。那您说这膏方，我就这么直接放嘴里喝呀？可以呀、啊。冲水也可以，但是一般都是叫膏方直接入口，真好，它往回弹，这就证明这个膏方，嗯，这个熬的，嗯，火候到了，味儿不错呀、啊。对呀、啊，这肯定比你喝汤药口感要好。这膏要搁嘴里含着，慢慢往下咽，是不是能更好啊？口服膏方的时候，它是按照剂量，嗯，一次送到口中。如果说有的膏方呢，我们直接拿水给它冲开，嗯、像泡蜂蜜水那样喝下去，是不是也行？对呀、啊，也可以喝。哎，那么就失去了我们吃膏方的目的了，那就跟汤剂冲服是一样的、哦。您这个意思我明白了哈，就是尽可能保持它原有的浓度。对、嗯。哎，然后尽快的让它进入到我们的肠道，对，参与吸收。吸收。哎，冬季进膏方，来年顺当当。时值冬秋之际，正是进补膏方的大好时节。我们希望今天的节目能够让您调养得更高级。咱东北人最爱吃的大酸菜来了，无论是炖着吃、炒着吃、剁馅包着吃，想怎么吃就怎么吃。乳酸菌发酵，好吃又健康，就是美味，就是香。北方嗨购乳酸菌大酸菜，5袋29.9元，10袋53.8元。一袋全家人吃都够用，乳酸菌发酵，好吃又健康，就是美味，就是香，仅限7天，快来抢购吧！中药精粹，膏方精粹，2022北方膏方节，弘扬膏方文化，传承国粹精神，扶正气，平阴阳，调脏腑，一口膏方，一两斤。
健康朋友圈名中医云集，五行六节化高方，还有多彩线下活动，邀您品特色高方，听进补妙招，慢病调养，选好高方。2022北方高方节，金秋十月震撼启幕。2016年的时候，有一个去嘉县锻炼的机会，肯定是打着背包就去。他们怀着热血而去，扎根扶贫，无怨无悔。我自己能帮助别人多少就做多少。后来是3年前就回来了，这会儿在里头弄了个农家院。他们满腔热爱而归，在美丽家乡挥洒青春的汗水，在田间，在山头，在晨起，在日暮。只要我们肯艰苦肯干，那么什么东西都是有的。在与贫困交锋的每一次对抗里，在与老百姓的每一次微笑里，他们用脚步丈量人生，他们用奋斗迎接曙光。无奋斗不青春。欢迎回来，您现在收看的是慢病调养选好高方2022北方高方节特别节目。今天我们为大家请到了辽宁省名中医、国务院特殊津贴的享受者，辽宁省中医药研究院原党委书记、二级教授李国新老师，带您调慢病选好膏，慢病调养选好膏方。11月7号，北方频道携手国大中街天一堂药房举行2022北方膏方节，铁峰我将亲临现场与您互动。那么现场省内名老中医会免费义诊，同时您还可以体验膏方，了解秋冬进补之妙招。凡报名成功到达现场的人都可以领取家庭必备常用药箱，人手一份。报名电话是024-3183-0887。本次节目给大家介绍了这个膏方的基础知识，希望广大观众朋友们，有慢性疾病的中老年朋友们，在调理治疗疾病过程当中正确的合理的使用膏方。那么感谢李国进教授做客2022北方膏方节特别节目。接下来我们将继续邀请名中医、膏方领域的权威大咖们做客节目现场，齐聚2022北方膏方节，分享如何吃出高效，让调养更高级。慢病调养选好膏方，2022北方膏方节特别节目，我们下期再见。